就是几个人喝，红光的喝吧。他没事情了。喝河边的，那边。累了得喝点。你是小鼎大锤不是？对，我是小鼎。你是小鼎，还有个大锤。第一道菜了啊，烧鸡啊。把手掌子都给我。你这个还行，你现在别喝了。第二道菜了啊，盐水大虾。要抓我这个筷子，我咱没得吃。还点，还点是吧？第三道了啊。黄瓜还没怎么切的呢。鸡块。小鸡腿。嗯。小鸡腿。小鸡腿。小鸡红烧肉来了啊！哎，对，我知道。大块的红烧肉。你红呀，喝大口酒来来。想喝点不想喝？这不是亲戚的哥在吃红烧肉。麻辣鱼了啊！鸭梨。哎呦我天！大个的。妈一个人啊！这吃肉不吃葱，我不吃，不行，我不吃。太阳太阳，嗯，刚买多少肉啊？猪肝，十几万呢。搁哪儿？搁哪儿？咱俩吃饭，你吃不着。哎呀，都上那别的吧，光吃吧。别光上一个，上我上你那吃。哎呀，我这，哎呀，你这帮人不怕干的。啥？咱这一有啥怕啥？一会儿，我那说你一顿饭嘛，你一买完，嗯，是吧？都喝酒都是人，这就是大东西，这是个皮包，喝大号的多。这个料子是啥？你能皮包？对的，这个皮鲜溜。他那是啥？黄板杠。对呀，拿了不行。对呀，反正几年了，卖的。你看那我今年这个二手车好牛，五多号。价格低，有家也没使，卖不太热。那搁那啥，腿腿不好，腿每个车不中。今年三档。上班了一桌了。这个，你每个车。